敬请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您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。欢迎收听有声小说《默读》第198集。调查员被费总这突如其来的问题给噎住了，因为他们根本就没找到苏城。燕北高速路口收费站附近找到了一辆被遗弃的租车，方向盘上有苏城的指纹，那是他最后留下的痕迹，之后他就好像人间蒸发了似的，逃得无影无踪。不，如果说真的是逃了，那还是好事儿。最坏的结局也许是他已经被人给灭口了。不过这些调查细节不方便对费度提起，因此调查员也只是避重就轻地说，关于贵公司旗下可疑资产和苏城的问题呢，我们现在还在调查之中，在案情没有水落石出之前，费总呢，您的嫌疑还不小，所以说即便是把您放回去，我们也可能要对您进行一番后续调查，到时候还得请您谅解啊。费度抬起眼，那藏在镜片后边的视线莫名的让调查员浑身不舒服，一时间他甚至觉得费度虹膜的颜色有些妖异，他甚至分不清费度只是随口一问，还是这个待调查的可疑人物现在反过来在试探自己。调查员的语气不由自主地冷了下来，需要我们派车送您回去吗？费度镜片上流光一闪，打断了方才的视线，接着他就摇身一变，又变成了那个有点小聪明但是没有经过事的年轻人。我听上一个调查员大哥说，公司本来是派去接我的那辆车在半路上出了车祸，是不是有人要杀我？我们可以派人护送，竭尽保障您的人身安全。就算路上没事儿，万一他们给我来一个入室抢劫，那我也受不了啊，弄不好还得连累邻居。这几天都在放假，雇个钟点工都顾不着，保镖更不用想。不然这样吧，我能不能在您这儿待一会儿，找人过来接一趟？调查员挑不出什么毛病来。倒不是不行，可是你等归等，不能到处的乱逛，我就在这儿，哪儿也不去。费度冲他举起手机，只要你们借我一个充电器。调查员看了他一眼，依旧觉得费度身上有几分违和的地方。整个调查组对费度的看法是两极分化，一些人觉得他就是一个二十郎当岁的小青年，无辜又无关，要不是命大，没准就直接被苏城给害死了。另外一些人则觉得他没那么简单，大过年的被封闭调查好几天，对任何人来说这都是无妄之灾。可是细想起来，整个过程之中费度又都是积极配合，毫不慌张，问什么就说什么，没有一点对抗的情绪。紧张的应激状态之下，脾气再温和的人也都会具有一定的攻击性和抵抗性。被关小黑屋调查而不打算认罪的人，通常要么是大声大气地不断强调自己无辜，要么就会像强迫症一样不断地询问，你们到底觉得我干了什么？因为焦虑，当事人一旦出现这个问题，就会不停地反复地问。费度却只在一开始的时候态度良好地问过了一次，之后就没再提起。就好像他对自己被调查这一件事儿一点也不焦虑，好像他的心里知道某个时机一到，他就会平安无事地被释放出去。他说的话都只是为了符合眼前这个场景角色而背的台词。离开的调查员并没有放心，他默默地打开了监控看着费度。费度就是一个非常放松的姿势，大啦啦地坐在那儿玩手机，理都不理头顶的镜头。透过镜头，监控前的人甚至能看到他屏幕上的字。费度就跟普通的年轻人一样，手机功能过多，忙得不行。他发朋友圈，回复关机这几天没有接到的留言，期间又有好几个人得知他在线以后开始让他发私信，
费杜在同一时间跟五六个人做着交流，一会儿报平安，一会儿让人从国外给他带东西，一会儿又非常不安分地在那儿东聊西斗，这样居然都没能聊串线，可见花花公子技能是专业八级。调查员听了几句，不知道谁把费杜给哄高兴了，他笑眯眯地对着电话那边的人来了一句语音：真的吗？我没去你们这么遗憾呢，那可怎么好呢？要不给你们每个人的旅行报销额度再提高20000好了，不走公司账，我请客都玩得开心一点。这听上去呢，好像是公司组织员工旅游，按照这个额度来看，恐怕呢，这还得是国外的豪华游。调查员漫不经心地想，他有点心酸，他们呢，报个餐费都得跑一堆的手续，而少爷呢，嘴唇上下一碰，报销额度就一人涨了20000。又过了一会儿，从监控里边可以看见，费杜手机上有一个备注为哲学家的好友给他发了一条信息，信息上写：费爷，你偷税漏税了多少钱呢？怎么被关进去了这么久？费杜被带走调查的时候，对外宣称的理由是配合调查旗下一家子公司的经济问题，没有提别的。费杜还没回，那个哲学家又连续发了好几条，他说：你都没见到兄弟我最后一面，我被我爸发配到蛮夷之地了。此人只会用一个感叹号的标点，感觉一直在咆哮。费杜看完一脸的幸灾乐祸，给那个人发了一条语音，他说：你爸终于受不了你这败家子儿了吗？调查员叹了一口气，看来这是费杜某个狐朋狗友被父母训了一番来诉苦的。他切了监控屏幕，感觉再这么听下去也没有什么意义，也是，他也不瞎，当然知道有监控在拍他，想来他也不会蠢到自己交代什么。监控器下，费杜拿起手机，听着哲学家发来的语音。男人的声音仿佛从一个非常嘈杂的环境里边传了出来，说话跟打字一样自带感叹号。你猜怎么着啊？我居然在家被一杯水给放倒了，我今儿睁眼还那么以为自己喝断片了呢，结果起来一看，这哪儿啊？我居然到大洋彼岸了，您知道吗？费总跟张婷一起，哎，连夜走的。你说我爸是不是更年期啊？是不是有病啊？我现在手机连个信号都没有，在一家饭店厕所里边蹭人家店里边 WiFi 用的。你在厕所里边用 WiFi， 味道怎么样？滚啊！妈的，我爸还派人盯着我呢，走哪跟哪，根本不让我跟别人联系，还不给我换电话卡，逼得我只能上厕所呗。费杜笑了起来。我今天是专门给你来当消遣是吧，费爷？哎，说真的啊，我现在就特别担心我们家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。哎，你听什么风筝了吗？费杜面不改色，没有听说，能有什么事情呢？我看有事情的是你吧，你是不是最近惹什么祸了？没有啊，就你那德行，我估计惹完了自己也不知道。这倒是。哲学家居然自己还承认了，随后他哀叫一声：可是死得让我死明白呀，就算让我卷铺盖卷滚蛋，那也得给我留点时间和兄弟们告个别吧。你也是啊，大半年的也不知道上哪妖精的盘丝洞里边乐不思蜀了，人影都捞不着。费杜听了这盘丝洞的形容，不知想起了什么，忍俊不禁了好一会儿，随后问道：对了，你现在在哪儿啊？哲学家报了一个国家和地名。哦，这么巧啊，我手下一帮人正好在那边休年假呢，应该跟你是前后脚到，你要实在闷得慌的话，就找他们玩几天吧，全当是我亲自送你了。哲学家听完顿时呸一声：我靠，你还不早说，给我联系方式，快快快快，苗苗来了吗？嘿，你呀一色胚子啊，招一助理都是大美女，天天环肥燕瘦围着你一个人，真么混账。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已经在异国他乡的张东来在厕所等了片刻，费杜就给他传了一张微信的名片，只说这是领队。张东来兴冲冲地去家，对方很快通过了验证，并且十分客气地给他打了个招呼。
他说：“张总您好，费总说让我好好照顾您，有什么事儿您就吩咐。”对方的头像是一个头戴蝴蝶结的小兔子，虽然没有发语音，但是语气一看，这就是一个年轻活泼的女孩。张东来一边流着口水，猜这是费总公司里边的哪个美女，一边兴致勃勃地跟人聊骚起来，连费路也不愿意搭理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门口传来了敲门声，一个跟着张东来的人可能是觉得他在里边时间待得太长了，特意过来敲门。张经理，您好了吗？干什么呀？拉屎也他妈催呀？有完没完了？张东来不厌其烦地冲他嚷。这个时候，手机震了一下，张东来低头一看，对方发来了一张合影，几个颇为眼熟的漂亮女孩正嘻嘻哈哈地搂成一团，冲着镜头笑靥如花，简直就像是一道光照亮了张东来苦闷的心。蝴蝶结兔子说，我们把酒店游泳池包下来了，打算开一个泳衣 party， 你过来吗？张东来脑子一热，就回复道，砸锅卖铁也过去。费度朋友圈里边的提示信息更新，他翻看一眼，一个蝴蝶结兔子头像的好友发了一条状态，美人们好好打扮，晚上有神秘嘉宾哦。费度低头的时候，脸上的笑意就像潮水似的褪去，他关上页面，看见手机上的日历，腊月28，他轻轻地闭上眼睛，无声地叹了口气。第199集。市局的审讯室里，杨欣已经一言不发地枯坐了一整天，油盐不进，软硬不吃，任凭别人劝他骂他，甚至有情绪激动的刑警红着眼跳起来想揍他。忽然审讯室的门再一次打开了，杨欣神色阴郁地抬起头，跟进来的郎乔对视了一眼。是的，郎乔就是差点动手打他的那位，但是中途被同事给拉住了。郎乔面无表情地看了他一眼，但是没进来。他先是回手别住门，对身后的人说道，慢点，这门有点窄，你当心。接着稀稀疏疏的声音传来，杨欣看清了他身后的人，僵硬的脸上终于露出了错愕的表情。轮椅在廊桥的帮助之下吃力地把自己塞进门里，本该在医院躺着的陶然居然带着伤回来了。住院的滋味显然不怎么好受，陶然也瘦了不少，两颊凹陷下去，这让他温和的面部线条多了几分凌厉。欣欣，陶然看了他一会儿，开口说了第一句话，打死我都没想到有一天我会在这儿跟你说话。杨欣本以为自己是铁石心肠，然而在看到陶然的那一瞬间，他的人心就不合时宜地露了面，顷刻间叫他溃不成军。这么多年来，不管他妈妈怎么冷面以对，陶然永远都不计较什么，他像一个脾气好过了头的大哥哥，温暖细心到有些琐碎。有时候他在学校里随手在网上发几句牢骚，往往隔天就会有包裹寄来，抢不到的门票，遍寻不到的绝版书，想吃又没地方买的零食。陶然当时被借调到他学校所在的城市出差，办完公事以后第一时间就带着大包小裹去学校看他。有时同学甚至开玩笑说他有一个异地恋的模范男友，杨欣也不知是出于什么心态，并没有反驳。陶然低头看了自己吊着的石膏手臂，问道，那天如果是我，你也会开枪吗？杨欣的眼圈倏地红了，
他张了张嘴，下意识地摇头。我宁可你打的是我。师父走的这么些年里，我本应该好好的照顾你，可是我居然一直不知道你心里有多少委屈，我做的不到位，对不起你，也对不起师父，活该吃姜子儿。杨欣的眼泪决堤似的滚了下来，陶然抿了一下嘴唇，可是小五没有对不起你的地方，他的妈妈姐姐都来了，现在都在楼下，我老远看见赶紧让小乔推着我走侧门避开他们。杨欣颤抖着吸了一口气，他的双手抱头，手铐哗啦哗啦的响。陶然的喉咙微动，因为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他们说。杨欣崩溃似的嚎啕大哭了起来。骆文舟把车停在路边，等着费笃出来，同时他听到电话里边郎乔在跟他汇报。杨欣说他们那个仓库是一个据点，他本算在那儿逗留一天的，然后去见老师。那天他们反应那么激烈，是因为之前接到一个自己人的电话，说仓库地点已经被叛徒出卖。骆文舟的鱼角瞥见费度走了出来，一边推开车门下了车，一边对郎乔说道：他说没说为什么要拒捕？说了，他说张局，那张春九就是害死老杨和顾昭的人，警察队伍里边都是他的人，一定会利用警察替他灭口，往老师身上泼脏水。他还说不是想伤害小五，当时只是想吓唬他，让他放开朱峰，他没有碰过枪，没想到后坐力那么大，子弹跑了。这个时候几个调查员护送费度出来，费度一袭大衣忽然叫住了他们。其实我还想问一下，潘老师到底怎么样了？费度脚步一顿，不好意思啊，有点多嘴，虽然我就上了一个学期的课，他也毕竟是我的老师，潘老师的夫人对我也不错，当然您要是不方便说就算了，因为您问过7月31号那天发生了什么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那天我车祸之前是打算去见他夫人的。调查员神色一闪，若有所思片刻，盯着费度说道：你没去成的那次，有一个至今没找到的重大嫌疑人上门见过他。费度先是一愣，随后调查员发现这个颇为荣辱不惊的年轻人不知道是怎么想的，面色突然变了。不可能。费度很快在调查员面前收敛了失控的表情，调查员不错眼珠地观察着他。不可能，潘老师的夫人曾经为我做过多年的心理辅导，他们两个人都是很正派的人。调查员心里一动，有意的想让他多说一点，也许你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呢。如果他当年和出卖同事的人有关系，那么他就不会辞职去学校里面教书，以潘老师的资历留在市局，现在的职位不会低，任何的信息都会第一时间拿到，他在学校里能接触什么呢？任何档案在我们提出调阅申请之前都必须走其手续才能拿到，至少得需要五个人的签名批准，最高到录取那里，这未免太麻烦了。调查员又试探了一句：但是这是潘云腾亲口承认的，不用质疑，也许他是在离开市局以后才和嫌疑人联系上的，也许他被人给蒙蔽了。你的意思是说，真正的罪魁祸首把他做过的事情栽赃给了别人，骗潘老师相信他，再利用潘老师来达到自己的目的，这都有可能。调查员没有正面回答费度的问题，他只是淡淡地说：总体而言，目前的证据还是指向范思远，毕竟他当年杀人潜逃是不争的事实，而费度和潘云腾也同时证实了范思远并没有死的事实。可是对于调查组来说，苏成和费成宇的失踪让这些事情越发的迷雾重重起来。
潘老师是当过一线刑警的，刑警最讲证据，而且会对逻辑的严密性追毛求疵，他不会那么容易被人蒙蔽的。调查员原本指望着再从费度的嘴里听见一点有价值的信息，但是听到最后发现他的依据全部是根据自己的揣测，不由得有些失望，于是只能冲他敷衍地笑了一下。您没有那么了解他，欧飞总，接您的车来了。他吹毛求疵这一点我还是了解的，不瞒您说，我刚开机，有不少学校的师兄在跟我打听潘老师的情况，因为有一篇论文被他折磨了好几个学期的，好不容易快有了成绩，又出了这个事情。不好意思啊，耽误您的时间了。费度冲他笑了一下，说着他就十分彬彬有礼地倒退几步，这才转身走向洛文州。调查员目送他上了车，心里边忽然闪过一个念头，他想，费度方才和别人交流过潘云腾的事情吗？他们说了什么呢？回去或许应该把费度这大半天玩手机的监控给调出来，好好梳理一下。洛文周见费度和调查员站在门口说话，就没过去，面色沉静地在车门前等着。大概是接连几天颠沛流离，休息不好，他这会儿忽然有点恍惚，好像是视野在不断地收窄，再收窄，最后就只能容下一人高，一人宽，约莫能严丝合缝地装一个费度。洛文周当然也不是自己一个人来的，陆家在临走的时候把费度手下一帮联系人的方式给了他。此时街角、马路对面、附近停车场，甚至匆匆骑着电动三轮车从旁边过去的小贩，那都是自己人。洛文周克制地拉开车门，轻轻地扶了一下费度的肩，手落在他的身上，他那颗悬着多日的心终于扑通一声落回了胸口。洛文周不动声色地吐出了一口气。费度的目光跟他那充满血丝的眼睛一碰，接着他就低声说道，我来开车。洛文周没有吭声，一言不发地点点头。没看见费度本人的时候，他好像是一台高速运转的机器，尼古丁和焦虑就像是他的兴奋剂，能让他在同一时间处理无数的信息，能不眠不休、不分昼夜地到处奔波。可是这时，连日来压抑的悲愤与无边的疲惫忽然一股脑地涌了上来，把他淹没在里边。洛文周的脑子里边一片空白，被费度塞进副驾驶以后，他低声说道，昨晚上他们找到了一处据点，抓住了朱凤和杨欣，还有那个接触过你的司机，那些人拒捕。小五。费度一顿，立刻明白了什么，他伸手盖住了他的眼睛，辛苦了。洛文周一言不发地靠在椅背上，盖在他眼睛的手随即离开，他的心里又十分不踏实起来，不依不饶地伸长胳膊搭在费度的身上。他不知是什么时候迷糊过去的，随即他又被自己的电话铃声叫了起来。
感谢您的收听，更多精彩内容，请您期待下集。